有什么话你就说，吞吞吐吐的又不像你啊。老大，哦，你还是回来帮我们吧，公司不能没有你。晚了，合同都签了，我已经把自己卖出去了。 他们让你赔违约金的话，我替你赔。不是违约金的问题，我早就跟你说过，我打算疯狂一把。最好别在我疯的时候惹我。这本书不错，拿去看看。老大，你真不打算帮我们？等公司缓过来的话。 我打算重启虚拟办公室的项目，你就不想看到自己的梦想成为现实吗？安得广厦千万间，我自己的那间又在哪儿了？你忘了你在天台上跟我说的话？我还打算跟你一起飞黄腾达呢。我可带不动你，你现在翅膀硬了。 我不带你照样能飞。哦，对了，听我一句劝，别着急搞那个虚拟办公室的项目，先把北漂房客房做好了才是正格的。反正那个项目已经送你了，你愿意什么时候搞就什么时候搞。 行了，今天困了，睡吧。李总，我们公司可是对你们 FB 公司和北漂房客网寄予厚望。您放心，我们一定会让贵公司的投资得到应有的回报。好，有您这句话就行了。哦，对了，按照协议，过几天我们会派一些财务人员过来，到时候还得麻烦于总配合一下。没问题，我们一定会妥善安排。 那边不是说财务这边的事情发生了很多争端吗？怎么突然让咱们投了？何伟辉是要听上面的，你别看在公司里我是个负责人，是总监，充其量就是个高级点的大龙仔。既然上面这么分合，那咱们就这么做。上头。
vendetta against people who batted it. Being negative when you should be getting after it. I got facts over tracks, this and that. Spitting slow, spitting fast, I could roast, I could gas. Think I'm okay at last, but I don't know if that can erase all the past. And the pettiness, a reflection of the emptiness. Hilarious, you think you're worth my time, you're delirious. Mysterious, because you hide behind a fake exterior. Inferior, you know I'll always be a bit superior. Get off of me, this ain't no humble brag. I want you to hear words, you can say them back. I want you to feel free from the chains at last. And to believe in what you got, it was built to last, yeah. Now that I've been put through hell, I never got anyone's help. I had to do it all myself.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ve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ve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Gonna learn the consequence of being incompetent. Mental health is confidence, dreams into modestness. I'm not here to save the day, that's for you to take away. I could play a million mind games, but instead I say something not illogical, something that is typical. Rub it on and let you go, make yourself unstoppable. Dreams are irresponsible, but they're always possible. If you just believe, you could be so remarkable. Thoughts in my head, a collage and they spread. I'll be great one day, going off of my meds. No, I'm not giving up, no, I'm not giving in. I will make it to the top, taking off in the wind. I gotta make it, I'm saving every day to taste it. I'm patient, but my mind, it can hardly take it. I'm chasing a dream that I've had for several ages. A vacant modern kingdom for the taking. Now that I've been put through hell, I never got anyone's help. I had to do it all myself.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ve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ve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这是我自己又复查一遍的资料，你仔细看一看就知道我到底有没有骗你。我不用看，我相信你。敌人远比我们想象的要狡猾得多，我、你、张律师，可能都是受害者。这件事情到此为止。刚才是我态度不好。腾飞啊，这件事儿干得漂亮。邱老，李总他又干什么了？哎，你让他自己跟你说。没什么，就是利用了于鹏月一下而已。哎呀，不要太谦虚。是这样，之前我想让一家跟我们有关系的投资公司偷偷的买下他们公司的一部分股权。询问腾飞意见的时候，他告诉我于鹏月这个人很机警，直接接触恐怕很难瞒得过去。他的意见是通过于鹏月的法务顾问去找他们。法务顾问？对，这个法务顾问叫王若雨，听说于鹏月正在追求他。我明白了，也就是说骗过这个叫王若雨的法务顾问就能骗过于鹏月。没错，于鹏月果然轻信了王若雨，把 FB 公司的一部分股权卖给了咱们。我还真想看看于鹏月这小子知道这个消息以后的表情。哎呀，他已经知道了。啊？为什么？唐飞的意见是在签署完协议之后，将我们和这家投资公司的关系巧妙地予以公开。那这不就打草惊蛇了吗？就算不打草惊蛇，于鹏月早晚有一天会发现这笔投资是有问题的。如果能借这个机会让于鹏月对王若雨产生误解，进而对公司所有的人产生怀疑，那就再好不过了。啊，从现在得到的消息来看，这个目的已经达到了。哦，是这样啊。那这么一来，北漂房客网那边一定会大乱一阵子。
志龙，这件事儿对王若雨不太公平，最好不要让他知道是我的主意。如果日后他需要帮助的话，我希望我可以。李总，李总，你是不是对这个王若雨啊也有意思啊？你想来这一箭双雕是吗？窈窕淑女，君子好逑。腾飞，你放心，这件事儿我一定会帮你的。彭越哥哥，你瘦了。而且你脸色还不好，你是不是最近压力太大了？放心吧，你彭越哥能挺过来啊。哎，彭越哥哥，我想到了一个地方，能让你放松一下。什么地方？怎么样，彭越哥哥？有没有感觉好多了？感觉好多了，太爽了！你是怎么知道公司附近有这个地方的？我经常来啊。经常来？嗯。我怎么不知道啊？后天是旧天的。人打才能真正吃饭。
游乐场一样。你去的地方是在哪里找的？朋友介绍的。真的？哎，那你朋友那儿还有没有这样的房子？我也想住一层。到时候啊，再找几个朋友一起合租，多浪漫呢！来，你帮我问问。行，然后我帮你先租了啊，我安排去找一趟。你什么时候才好？我还要去慧姐，要不我马上下去吧，我会找你。行，那我先下去了，你快点下来，我等你啊。但你别误会，我这次不是来找你。我知道今天是杨子的生日，所以得帮忙留张光。杨子要笑脸，你自己给他。之前是我不好，对不起。我不想听你给我道歉，我只是麻烦你，以后不要再来烦我跟周洋。好，我这就走。那你刚刚马上走，他就在下面，自己给他吧。你这边怎么这么……出来！
菲菲，菲菲。快打120嘛。子珊，你真给他推去了？不是，我就随便一说。不是我，我没有推他。我相信你。我相信你不是故意的。子珊，子珊，你会不会说话？什么叫不是故意的？你这花岗岩脑袋什么时候才能开窍啊？我，小雨。你让我说你什么好？走，回去，回去，走了。走，回去，回去吧，回去吧。哎，怎么就你一个人啊？他们呢？你又错过了一场好戏。给我吧。什么好戏？没事，我来。刚才菲菲又来了。她来干嘛？说是给杨子送蛋糕，我傻子都知道她不是那个目的。又来缠着遮掩吧？那倒是没有，就是趁着送蛋糕的机会又坑了子珊一把。她非让子珊把蛋糕带给杨子，子珊不让，结果她又从楼梯上摔下来了。就这楼梯啊？嗯。他不是有身孕吗？还是说为了害子珊，他连孩子都不要了？这就是他厉害的地方呀！幸亏咱们了解他，不然八成又让他给蒙了。就这样，周岩还觉得是子珊失手把他给推下来的。这周岩啊，就是太老实了。所以子珊才在伤心啊，觉得周岩不相信他，觉得周岩心里还有菲菲。你说他们俩好不容易和好了。这又变成这样了，真让人腻歪。哎，人，人，你们睡这儿了，赶紧回去睡去。嗯，快快快！于鹏月呢？他干嘛呢？他一直和他青梅竹马躲在屋里，天知道在干什么。看来我今天得睡沙发了。哎，慢点儿。怎么睡个觉这么累？这帮人把人弄得乌烟瘴气的。进。又搞什么？看看你就知道。昨天 party 开到一半我就开始弄了，弄了一晚上，看我这黑眼圈。不用解释。我解释什么呀？你想把类似的仓库改成合租房？聪明。昨天 party 上的一个女孩提醒了我，城市范围内有很多这样老旧的厂房和仓库，如果把它变成合租房的话，一方面变废为宝，方便北漂，另一方面也是咱们走出低谷的一个机遇，对于咱们维系用户群、增加收入模式，也能起到至关重要的作用啊！我劝你还是趁早打消这个念头。
为什么？因为商业用地和住宅压根就是两个范畴。如果你私自将厂房和仓库改成合租房，那其实是触犯法律法规的。不是，可是咱们的是咱们那栋是仓库改建的，可它其实是属于餐管员的员工宿舍，是属于合法的配套设施。现在转租给咱们呢，最多算打个擦边球。可如果你真的私自把仓库去改，我保证城管部门第一个来找咱们麻烦。那就是说我这套方案废了呗？我觉得是绝对不可能，除非……除非什么？除非你能搞定规划、消防、公安、城管等相关部门的行政许可。这么麻烦？是呀，所以我劝你打消这个念头。以咱们公司的目前的资金来看，咱冒不起这个险。钱，钱，钱，到哪儿都需要钱。哼，不就是钱吗？这好办。腾飞啊，你这个想法很好，我非常支持。没想到这么快，你就找到了一条突如租房市场的一条新路。这可是一块大蛋糕啊！你放心，我举双手赞成。有什么要求，你尽管提。谢陈老，目前还以手续审批为主，暂时还用不到钱。需要用钱，你就告诉我，其他的地方可以拖一拖，赚钱的地方那可是拖不得。明白。我上次给你算命算的准不准？太准了，太准了。姑娘们听没听见啊？我算命算的太准了。所以说你们这两个新来的啊，以后感情生活这一块的啊，就交给我了。我掐指这么一算，你们所有的感情生活尽在我的掌握之中。真的，还在那闲聊你啊？这 party 刚开完，你能不能有点正事儿？我说大。你赶紧工作，大约，大约，大约，我之前不是跟你说过吗？以后当着那么多同事，别老说我，给我留点面子。你还要面子啊你啊？啊，你面子重要还是公司发展重要？你自己好好想想，都懒得说你了。不是，哎，大约，来，哎，干活干活干活。就这样，大家还有什么意见吗？大鱼，咱们这么做是不是太着急了？你告诉我怎么做才能不着急？现在都已经火烧眉毛了，哪有时间一步一步慢慢来啊？不是大鱼，我如果各位没有意见的话，就按我说的办。对了，你问问韩总那边的合同签的怎么样了？韩总他说不和咱们续约了。你说什么？前天韩总给我打电话，还让我赶紧把合同送过去，我第一时间通知你们部门赶紧把这事解决了。今天你跟我说不续约了，你开什么玩笑？这个，杨总，大鱼，这事儿不是我们的问题，是敌人太狡猾了。谁能想到刚第一？谁能想到？我看就你想不到。我之前怎么跟你说的？别以为贪玩耽误工作，你怎么告诉我的？你说没问题，我有分寸，我有分寸，这就是你所谓的分寸。不是大鱼，这事不能怪我们，你听我给你解释。我不想听你解释。从今天起，市场部门严格考勤，每天上下班必须打卡，早上车位我来开，下班之前必须给我提交工作报告，包括你。庄园怎么了？一天心神不宁的。菲菲上午来电话了，孩子没了。不是庄园，你不会觉得这事儿跟你有关系吧？大玉，我知道你不相信这事儿是子珊干的。可是当时我就在旁边，亲眼看到。有的时候你看到的未必是真相。你知道子珊花了多大力气吗？你以为子珊跟网上气功大师一样，一发功旁边人就飞出去了，可信吗？我也认为菲菲是装的，可是谁会拿肚子的孩子拿自己的生命冒险啊？要不是救护车来得及时，菲菲差点就没命了，现在还在医院躺着呢。菲菲虽然做了很多错事，可子珊这么对的。对啊，你
不会到现在还觉得是子瞻的错吧？我什么我？你随便你怎么讲，真的没话说。大爷，随便。贡献的员工吧。